挑战100块钱吃1份炒饼，看看能不能装满这个碗。哎，老板，给我来一份100块钱炒饼。100块钱？对对，100块钱炒饼。那怎么给你炒的？看着炒就行，我就要1份饼。就要1份？对对对，要不然跟边上大哥拼拼。下一个是我们老板。哎，等一下还有一个。啊，还有一个这么火的这小生意，但是能加料吗？能加料。能加什么料？就鸡蛋火腿。那这100块钱，我估计您得跟大哥拼拼吧，跟边上大哥。我觉得是。还有小灯呢，小灯能开吗？能开。哎，刷点锅，刷点锅，刷点锅，到时候刷一下。你哪拿那么大个盆呢？我今天刷你。啊！完了！真假的呀？关注我了吗？那美女。没关注你，那我天天刷你。那你赶紧关注我一下啊！哪有强迫人家关注的？那好不容易都认出我来，不关注呀？是不是美女？关注我俩一下。行。原来你这个粉丝是强行长的。都大眼灰子。你眼大吗？我眼不大吗，美女？哎，这没毛病。这回是我点上关注。哎，得了。强行关注，真。我们就要1份，我们只吃1份，这份该咱们的了。要辣椒不？你们都行。100块钱给我来1份炒饼，这拿着油润润锅是吧？这是磕一鸡蛋。哦，给我俩鸡蛋是吧？100块钱。哎呦，这俩鸡蛋行啊！再来个火腿肠，再上点洋葱，再来点小咸菜，够100块钱，老板。不够，整个100块钱我咋给你整多少？整个100块钱多加点，多加点。多加点啥？加的100块钱，这1份才多钱吗？您和那边大哥拼一下。要辣椒不？都行。客气，给烤上50块份，50个什么串啊？50块钱串。哎，随便。这好，随便啥东西都行。哎，对，50块钱的，拼一拼，知道了，听明白了这句话，知道了。哎呦，是有点呛，一会儿咱先放这碗里，等那个出锅，咱再回个炉呗。行。来，哎，然后我们去那边是不是可以去那边等串去了？你把钱给我就得了，那肯定给钱，必须给钱。还老板这收钱这么快，给钱就行，给钱就行。跟这边大哥说了，随便烤50块钱串，不是烤50个串吗？烤50个串不赔钱了吗？不，烤50块钱的串。你看你喜欢吃啥？所以随便，您觉得那50块钱怎么配？您说我给您拿。啊，可以。啊，咱这是先蘸一下那辣椒料是吧？这是秘制酱料，秘制小料汁儿，还得再刷一遍。一会儿就把这加上之后，再放那再回一锅，哎，那就齐活了。是不是到我们了吧？啊，下一炉我们的，真他妈火呀！每次都是下一轮。这是挑我的吗，老板？对，您看着挑就行，凑够50块钱就行。到时候您找那大哥要钱啊。可以，行，没问题。哎，对，到时候找那大哥要钱给他了。哎，得了。我们已经给过了。千万别因为钱打起来，是和气生财。和气生财。大哥给我们挑全是肉啊，大哥，肉的划算。咱们大哥人真好，全是肉啊，好家伙，一看一串素没有。这是什么呀？大哥都有。鸡皮是我们的啊，鸡肉。肥肠酥脆，肥肠酥脆，小腰啊，这就这3种呗。这卖的好也是，熟的快。大哥你笑什么呢？您能老笑？还没烤呢。啊，预热一下，小辣椒撒一撒，真忙啊，大哥你这一天能卖多少串？数过吗？没数过是吧？干到几点夜里？就挣一辛苦钱，是不是大哥？撒料你撒什么孜然啊，大哥？啊，盐是吗？啊，撒的不是孜然，撒的盐。大哥已经忙不过来了。大哥太忙了，大哥，记得住吗？大哥，大哥记忆力可以，我这么跟他说话，他都能记得住。哎呦，色都变了，我们这边这串啊，下一波肉咱们那一看就已经快好了，已经。没吃辣不？少辣吧，辣王最近不行了，我又不行，辣王现在屁股疼。不这撒的什么呀，大哥？孜然是吗？就盐、孜然、辣椒呗，然后再泡个辣椒油，是这意思吧？那这串辣不辣呀，大哥？这又是什么呀？辣不？够啊，一般。这是什么呀？辣椒。那刚才那不是辣椒吗？那是秘制小粉儿。是吧？嘿，好家伙，我以为那也是辣椒呢，还给剪指甲呢。干净又卫生，哎，干净卫生。哎，谢谢大哥，我们来回个炉，凉了炒饼。哎，谢谢您，回个小炉。哎呦，开灯了，开灯了。哎，得了，我到。好，哎呦，好家伙，哎呦，嘿，这小颠勺真美，大哥。说起来颠勺30年。嘿，好家伙，嘿，越说越来劲，大哥。嘿呀，又颠2下，大哥，这齐活出锅，大哥是不是？好家伙，这大哥乐了，大哥终于乐了，大哥终于走了。你们再不走，我要疯了，我呀。你们感觉值不值？